我们家家户户呢都有这个冰箱，那么这个冰箱在使用的过程中呢，我们经常会有人把一些东西放在这个冰箱的头顶上。冰箱头顶上呢，确实可以放一些东西，但是呢，注意有那么3样东西呢，千万不要放。一旦放了之后呢，对这个冰箱的影响非常大。那么是哪3种东西呢？首先第一个呢就是花盆儿。我们都知道很多家庭呢都是很喜欢养这个小植物的。当然，这个养殖植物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这些植物呢，并不是放在哪儿都可以。那么最关键的一个地方呢，就是不能放在这个冰箱上面，因为这些植物呢，一旦放在冰箱上面，首先呢，它是会渗水的，这些水呢，会对这个冰箱造成很大的影响，而且呢，冰箱也是有这个辐射和这个电流的。那么这些东西呢，也会影响这个植物的发育，到最后呢，2个东西都不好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植物千万不要放在这个冰箱上面。那么第2点呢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冰箱上面呢千万不要放微波炉，因为这个微波炉呢，它具有很强的这个辐射作用，而且会跟这个冰箱呢串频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微波炉跟冰箱放在一起的话呢，非常容易导致2个电器它的功能都下降，所以说呢，我们也一定要注意。那么第3点呢，就是不要从冰箱上面放太重的东西。有些人呢喜欢将这个冰箱上面呢放一些这个大箱子，而大箱子里面又装满东西，这种情况下不对的。因为这个大箱子里面这些重东西呢，非常压这个冰箱，而冰箱的承受能力呢，其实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强，它并不是一个可以用来放东西的这么一个家具，大家明白了吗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